在同学准备换场的时候，我稍微介绍下一个作品。下一个作品它叫做《诺亚方舟》。啊，这个曲子呢非常有画面，是一个非常棒的作品。好，作者呢年纪刚好比我小3岁。然后这个作品大概在20几岁就完成了，非常棒的一个作曲家。他的作品呢非常多都是具有视觉效果。比如他之前有个作品是《格列佛游记》，就是好几段的看到的，在就是那个他的旅游当中看到的这些事物，然后把它写成一个作品。那这个《诺亚方舟》一样，它总共有4段，它这4段每一段都非常非常清楚的那个情境啊，比如说第3段有点像暴风雨的感觉。那各位可以想想看哦，一开始他得到上天的旨意，一个讯息告诉他哦，开始要建造这个诺亚方舟。然后到后来呢，遇到了开始建造这个方舟，然后到遇到暴风雨，然后最后呢，他到了就是一个美丽的地方，然后寻找他就是未来的一个很棒的领土。所以是非常好的一个作品。好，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个 Bird Arrangement 的一个作品《诺亚方舟》。谢谢。